鱼头火锅里藏着哪些不为人知的秘密，让它成为街头爆款美食？很多味道味型上面要结合武汉这边的本土人喜欢。秘制牛骨如何成就千姿百味？然后再加一点我的秘密武器。粗犷的羊排加了什么小心思，在武汉一举成名？这是南方特有的，夏季吃羊肉的话这很好。本期味道带您解密兼容并包的武汉美食。武汉地处华中地区，占尽九省通衢之便，各地饮食文化汇聚于此，成就了武汉美食兼容并包的特色。处理鱼头有妙招，去腥增鲜是关键。看到没有，牙齿这点不去它也会非常腥。咱家卤肥肠就用咱家自己的酱卤。源于川菜砂锅鱼头的鱼头火锅，如何在武汉落地生根，俘获人们的味蕾？鱼头火锅掀开嘿！做牛骨有诀窍，卤制15000克大牛骨，究竟需要融合多少秘料？哇，太香了！天都已经黑了，我已经等不及了。如何以独特肉香赢得所有食客的喜爱？很爽啊，这一口夹下去都是肉，大口喝酒，大口吃肉，来喝一个。来自西北的烤羊排来到武汉，竟以四季划分不同口味，如何随着季节的变化而改变做法，抓住武汉人的胃？跟随味道调查员一起探寻武汉别具特色的创新风味。没有什么烦恼是一顿火锅解决不了的，如果有那就两顿。川渝火锅百味品辣，广式打边炉寻海滋味，内蒙古铜锅羊中藏鲜，河北浑锅肉香融合。而若是将鱼头与肥肠相结合，那又会碰撞出怎样的极致美味呢？在武汉的南京路上，一条本不属于夜市的街区，却有一家凌晨4点仍然大排长龙的鱼头火锅店。天天来，天天排，天天来，来早也排，来晚也排。哇，我现在排在第52号，前面还有50多桌，慢慢等吧。自称是嫁到武汉的何师傅，立志要将家乡四川的辣与武汉的鲜融合，要把他的鱼头火锅打造成全国的佼佼。这一满盆的辣椒还挺有武汉人能吃辣的这个作风的。先吃你眼睛这一块。哦，这块肉是最好吃的，是吧？嫩的，对。哇，好嫩啊！你看，鱼肉与舌尖触碰，便瞬间融化，麻辣鲜香溢满口腔。如此鲜美，何师傅自然有他的秘诀。这么好的一锅鱼头火锅，我能数一数。你刚刚说要交学费吧，收徒弟是吧？收一个这么聪明机敏的小徒弟，也是一个收获嘛，对吧？好，行，来，这个徒弟我收了。来，好 ，OK。武汉，江河纵横，水网交织，素有千湖之城的美誉。何师傅家的鱼塘便是坐落在此。何师傅说，想抓鱼得先打窝，至于饵料，他有独门秘方。发酵数日的老豆腐与蜂蜜白醋充分搅拌，便是胖头鱼的最爱。你看，这是酸甜口的豆腐脑，我能这样。哦，对，我看到那两位接应我的大哥了。大哥，我们在这儿撒哈，待会儿捞鱼靠你们的了，就这一片，看准了。你还没诱惑到鱼，已经诱惑到我了。嘿。拉广一点，滚大一点。可以，大哥，你们撒网吧。1、2、3。哎，好像真的起鱼了。有几条？有几条？师傅，快来，快来！我看到这么大一条了。
我挑一个。走进来。这样勾住是吧？把它抱着走呢。好，走了。每天捕捞的胖头鱼，鱼眼饱满，鱼鳃鲜红，是制作鱼头火锅的关键。何师傅说，想要发挥鲜味的极致，还需要其他食材的助力。咱们为什么要选用这个黄骨鱼加到火锅里面呢？肉质好啊，鲜呐。那个老板把鱼泡拿过来。这是回鱼泡。回鱼泡。对对对。咱们为什么不直接用花莲的鱼泡呢？花莲鱼泡那个它那个口感没有这个好。黄骨鱼与回鱼泡便是提高鲜味的双重要素，但除此之外还有一样食材更是食客们的心头所好。哦，猪大肠。你看一下这个哪个好。这个是不是更肥一点？在那么在这个里面选第一个，就是你看那个颜色，然后闻它的味道，而且没有腥臭味，没有腥臭味。闻起来这个真的腥臭味，这个回家淡很淡。肥肠真正处理是回家之后的处理很重要。你看这边这是肠头，这个看着很肥对吧？嗯。这边咱都不要，肠尾这边去掉一点。啊，所以咱们只选取中间，中间的这一部分哈。除了严格挑选部位外，肥肠的清洗更是不能马虎，白醋、盐、面粉反复揉搓，直至异味清除。就这个程序，一共需要三次。哦。最后再翻过来，再来去掉油。处理后的肥肠质地清爽有韧劲儿，也能在火锅的烫煮中变得更加爽脆。接下来的环节就是成就味道的核心，而这也是成就何师傅火锅店生意火爆的重中之重。准备做饭了哈。啊。但是我们这个鱼啊，还有鱼泡，还有我们这个肠都没上桌，这怎么做呀？我们得制作任何东西，先得把底料先制作出来，然后切一些那个炸香料的原料。生姜、洋葱、大葱、小葱、芹菜在锅中炸香后捞出。何师傅说，接下来他要拿出他的看家秘料了。现在就炸香了的油，这油就非常香，非常香了。再配上什么料？现在就是最重要的一个料，是不是川菜里的那个郫县？感觉也不像啊。可以说是秘制的。何师傅的秘制酱料以四川家乡风味为基础，结合武汉本土的饮食口味加以改良调整而来。秘料下锅，与炸香后的热油一同炒制，紧接着便是火锅中的灵魂配料登场了。这三种有什么不一样啊？这个辣椒，最重要的一个主要是起一个增加辣味，这个就更加的增加香味。啊，这是香味。这个会起一个变色的一个作用。小米椒增辣，灯笼椒增色，七星椒增香，将色香味完美融合于锅中，赋予火锅底料的灵魂。紧接着加入栀子、桂皮、八角、香叶、小茴香加以提香。但如何把握武汉人的口味，何师傅还有诀窍。花椒不要给多了，因为那个武汉人对那个麻呀，没有我们四川那边那么重。哦。稍微少一点。适量。对对对。还有一个重要的东西，还有什么？我漏了什么？糖，放了白糖和冰糖过来，因为湖北这边吃了个甜辣口，所以说啊，糖要稍微变重一点点。调配好的底料需要熬制40分钟，这样香料的味道才能彻底激发。剩下的就让小帮厨，来帮我们熬制40分钟。但此时，何师傅却提前舀出一勺炒料，他说，一会儿还有妙用。那这样，小胡，咱们现在先把那个肥肠焯一下水，那就基本定型了。来，先捞起来。对。好。现在就告诉你，我刚刚你问，打了个酱起来干嘛？啊。咱家卤肥肠就用咱家自己的酱卤。哦，原来是这个妙用。肥肠卤制需要30分钟，正好与需要熬制的底料一同出锅。趁着这段时间，何师傅准备开始处理胖头鱼。真正的好东西就吃鱼头，我们就这里过来，那一指。哦，只要一指。只要一指肉，然后是横切。斩一指。好，快刀斩鱼头。鱼头被开，去鳃，刮黑膜。何师傅说他还有去腥小妙招。我平时吃的时候觉得还没有注意到哈。看到没有，牙齿。我们鱼的这个牙齿。对对，就一点点。你看，
但这点不去，他也会非常腥，非常腥。所以说，一定在处理鱼头这些细节上面，一定要处理好，对吧？将鱼头腥味的来源鱼牙摘除，卤制的肥肠也到了出锅的时候。接下来就到了鲜味大融合的关键步骤。在熬制好的火锅底料中，依次下入黄骨鱼、鱼头、浑鱼泡、肥肠，在铁锅中炖煮8分钟，在鱼头与火锅汤底相互碰撞时，鲜味随即迸发而出。盛出来的各种食材放入火锅后，就到了逼出香味的最后一步，铺上满满的辣椒，淋上热油。它的食材特别新鲜，我最喜欢吃这个脆脆的，好好吃，嫩，而且特别入味。辣椒与热油的相互碰撞之时，辣味随即迸发而出，从而起到以辣提鲜、以鲜促辣的效果。鱼头火锅掀开黑。在武汉菜店呀，有一家专门做牛骨头的店，我就纳了闷了，这骨头有什么好吃的呢？但是啊，听说他们家常年是座无虚席，今天啊，我可是找老板预定了才找着一个位置的，咱们赶紧去吧。骨大肉少便是多数人对骨头的印象，然而在武汉的一家牛骨头专营店却有着口口都是肉的称号。牛骨头的口口有肉，我喜欢吃肉的。这牛骨头究竟有何不同之处，竟如此火爆？平时都要预约。我是今天从汉阳，他特别打个飞的，他开车过去接我们，把我们接过来的。哇，这么远！死活不在汉阳吃。90后小哥朱星酷爱美食，而且绝对是无肉不欢的老饕。创业第一时间，他就决定成为骨肉专家。啊，这个卤味的味道很浓郁。老板，品鉴一下今天的这个味道如何？你也提提意见嘛。美中不足的意见就是我觉得都不够吃了今天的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我都来吃了，您就教教我该怎么做呗。可以啊，这样吧，我明天早上我们一起去市场采购这个新鲜的牛骨。行啊，就从第一步开始。那你不能迟到哦。第二天一早，味道调查员跟着朱星赶了个早市。我们定的在哪儿？我们定的在这边。在这儿，这一排都是我们的吗？在我们这个区域啊，一般的这个牛骨头都是用这种食材做啊，用脊骨做。我们店用的就是牛排是这样的，就肋排那块。对，肋排它其实是两侧两边各有13根牛排。这是我们是第五至第八根。不，我拿不动。四根排有多重啊？这个44，这有多少斤？这个我掂量一下啊，掂量一下，这个有30多斤吧。掂量，30多斤，4根排就30多斤。对对对，这是一对，这是这样的一对。哦，这合起来是一对。对，我们是第五至第八根。一定要第五到第八根吗？对，肯定有讲究啊，因为第五、第八根它是肉比较多。这个就是。你等会儿，这是什么？让我猜猜。你猜一下。像在武汉的话，经常吃鸭脖，应该知道那个脖子上的那个肉啃完了之后的骨头长什么样，是不是牛脖子？对，这是牛脖子。朱星做的牛骨头是以牛排与牛脖子来做主料，牛排肉厚汁多，牛脖子肉质弹牙有嚼劲儿。欲得好味，先寻好料。朱星说，香料的挑选可是一门学问。我第一次知道白色的就买香料还要挑一挑，那肯定呀，那肯定。我每次一抓就走。一般好的白蔻呢，其实它叫白蔻，但是我们一般会选微黄色的，微黄色要比纯白色的要好，质量要好。哦，原来挑香料还有讲究的。这是烟桂，好的烟桂呢，这种桂皮你基本上掰不断。哎呦，还真是。对每一种香料的深入了解。每一颗的严格挑选便是制作牛骨头的先决条件。不过朱星说他准备再加一种特别的料。啊，这个我认识，这是我们小时候好像煮鸡蛋用的荠菜。这个是，对，就是这个，这是荠菜花。我们小时候春游的时候老师就会让我们挖这个。采摘好的荠菜花只取开花部分，洗净晾干备用，所有食材便已准备就绪。
但是要烹饪重达15千克的牛骨头，朱星却只拿出了一口比巴掌稍大的小锅。星哥，咱们这锅小的有点过分了吧？这个主要是为了这个把香料做一个处理，主要是为了这个去除苦味，激发它的香味。小锅中依次加入八角、桂皮、砂仁等香料，然后再加一点我的秘密武器。我看看，我看看这什么秘密武器。哦，好香的白酒啊！这是我们本地自己酿的这个高度白酒，也是粮食酒，纯粮食做的。它主要是可以让粮食的香味结合到这个香料里面去。所以其实我们白酒也成了其中一味香料，对吧？对，最好是烧到30-40度，温温的那种状态就可以了。原来小锅只是为香料做预处理，加热后需要浸泡30分钟。轮到牛骨头登场。但处理如此硕大的牛骨头，不仅需要力气，更需要一口大锅。现在是准备焯水了，对吧？对，来，我来下锅。这几十斤大家伙，这得焯很久吧？水煮开，煮开，然后再焖个1刻钟。15千克一个的牛骨头，30千克一缸的水，每一个动作都需要耗费极大的体力。每一次的提动，味道调查员都使出浑身解数，而朱星却十分从容且得心应手。终于到了激动人心的炒料环节了。炉以色为先，糖色的炒制十分重要。烧到5-6成热，再加入糖，先开大火，把这个糖炒匀，再给这个温水，温水里面再把糖色煮柔和煮开就行了。糖色煮沸，捞出备用，紧接着便开始炒制香料。好，放牛油。哇哦！用牛油炒制泡好的香料，滋味更为醇厚。像咱们这是牛油配牛排，牛上加牛。葱姜洋葱，大葱，对。您现在是在炸这些料啊？对，把香味炸出来。加辣椒粉。好。辣椒粉的香味需要炒制以后才会被完全激发出来。紧接着先倒入适量清水，再将炒制好的糖色加入，这样能够防止高油温破坏糖色的颜色。现在把芥菜都倒入里面。好，这可是我们的秘密武器啊。芥菜花富含的氨基酸可令卤汤鲜味十足。大火煮沸，放入牛骨，所有食材里应外合，让多种芳香与油脂共振。经过2小时的文火慢炖，各种滋味彼此交换渗透，香味分子逐渐释放出馥郁豪迈的卤香。哇，太香了，天都已经黑了，我已经等不及了。好，这牛肉已经很明显。来，我来把它打起来。好像啃一口啊，星哥。完全入味了，很有嚼劲。但是跟店内吃的是不是不一样？好像有那么一点点不太一样，而且个头也不太一样。朱星说，此时的牛骨制作仅仅才是半成品，接下来会根据客人的口味再次加工。喜欢浓油赤酱的可以红烧，钟情麻辣干香有嚼劲则以干煸，而加入蒜蓉翻炒则使味道更加丰富，更是做成火锅也能在冬季感受温暖时刻。朱星坚信，尊重每一位食客的味蕾，满足各位老饕的口腹之欢，才能让他制作的牛骨头在武汉美食林立的街头获得大家的青睐。大口喝酒，大口吃肉，来喝一个。提起烤羊，全国各有特色，甘肃东乡皮特国烤羊，
福州红糟烤羊，湖北襄阳金条烤羊，顺德鲁烤羊。然而在武汉的万松路也有一家烤羊店，不仅冬天食客满座，就连被称作四大火炉之一的武汉夏天也能客满四座。好吃。陪我老婆来吃啊，北方人。我一般不是特别喜欢吃羊肉，但是这羊肉确实抓进我的三观，比较独特的一种烤制的方法。食客如此青睐的烤羊店，他家又有怎样的制作密码呢？来，你们的羊肉串。老板，这边要份羊排。好嘞。老板，我也要一份。一份羊排，再一份羊排是吧？地道的武汉人肖汉儿时曾随父母在新疆生活，回来后对烤羊滋味依然念念不忘，他便经营了一家羊排店。没想到肖汉也因此成为武汉美食界的烤羊排高手。哇，终于来了。等一下，不是我的，白起来。这是你们的羊排。看到我翘首以盼的眼神了吗，老板？外面虽然脆，但是里面的肉非常鲜美，而且我发现这个吃起来有一种确实是别样的清爽感哈。想必老板一定加入了什么不同寻常的小心思。清晨一早，肖大哥便带着味道调查员来挑选羊肉。你看这就是整羊了。对，这都是草原绵羊，因为北方的羊它要过冬，过冬它的特点和南方的绵山羊不一样啊，它就有一层脂肪，看到没有？这种层的话，脂肪呢烤起来就很好吃。来，咱们是买局部还是整羊带回去？我们整羊买回去，买回去之后呢再分解自己。但是要让食客在夏季依然吃得痛快，肖大哥说还需要到泥地里去找一样宝贝。哦，这有个大哥，大哥，你在干嘛呀？我蒲起。蒲起？哦，蒲起，蒲起就是马蹄。我看看，大哥你怎么挖的？就这么挖吧。哦，好大个呀，这个马蹄，你看。哦，所以马蹄是这样一个个从蹄这个泥里面刨出来的，是吧？这个头大。哎，甜不甜？你们家马蹄？还可以吧，你吃吧。还可以，这不能吃啊，现在还是个泥团团。原来这长在泥地里的宝贝，竟是马蹄。马蹄皮薄肉脆，只能徒手从泥地中刨出。这个大哥说今天的蒲起是丰收，长得又好又胖，个个长得跟小苹果大小。来，一二三呢，有点沉哦。哎呀，这一般的是泥巴，一般是马蹄啊。我妈这黑坨坨的可都是宝贝。哎，小霍，我们这还有一处秘密。还有秘密？往前看看，这不是野草吗？你闻一闻味道，有一点点芹菜的味道吗？对，这就是我们这个当地的土特产水芹菜，也叫野芹菜。水芹菜风味独特，清香脆嫩，马蹄肉质白嫩，纯甘清香。肖大哥说这两样都是夏季限定食材，但清爽的食材如何与羊排融合，还得等肖大哥给我们揭晓。一二三，上桌。好嘞，肖大哥，咱们现在来现剖。来，我给你展示一下吧。这得有点技术才行的哈。来来来，你看这多专业的刀具。先上这个上小尖刀。先去羊腿。好，这个东西。哎，切羊腿也就是要从羊腿的下面，那把它剖开它，它就能下下来一个羊腿。你看，我现在已经能想象到我拿着这羊腿直接啃的那种豪爽的感觉，是不是很过瘾？肖大哥说卸羊腿只是热身，真正的硬骨头还在后面。上斧头了，现在是。对，把这个胸骨砍开。卸下来的羊排只选用中间的八根，因为这里的脂肪覆盖最为均匀，烤制时油脂才能进入肉中。紧接着给羊排和羊腿洗净后在一旁晾干，便可以开始准备别具武汉特色的腌料了。现在我们来调味，这调料里面东西还挺丰富的。我们那个羊肉为了不掩盖它的本味和鲜味，我们在这个重的味道的调料就放的少，其香的味道就放的多一些。腌料的调配大有讲究，小茴香、白蔻、草果、八角、党参在石臼中捣碎。一旁的肖大哥则将小葱、水芹菜、胡萝卜切剁备用。
本身它和牛羊肉都比较配，嗯，它的味道可以去除羊肉的腥膻味儿，对。紧接着开始给马蹄去皮，肖大哥说，所有调料中最重要的当属马蹄，水分特别足，还有一定的淀粉里面。腌肉类的话，可以使肉类更加鲜嫩。原来马蹄中的淀粉能在腌制的过程中起到取代生粉的作用。而问起为什么下这么多料，深谙武汉人口味的肖大哥最有发言权。南方人的话，因为对这个膻味还是敏感一些，嗯，所以我们用这些香料来腌的话，它更加接受。最后在调料中再加入白酒、油、盐即可。但肖大哥说，想要羊肉腌制更加入味，还得借用他的两样秘密武器。啊，这是什么呀？像油气滚筒。 但是这个带刺儿的哈，对，像钉耙一样的。主要是这个羊排上面它都有一层筋膜，你那个味道呢不好直接腌透腌进去。我们就用这个钉耙呢，把这个上面呢只要打一些孔，它就会很快入味儿。肖大哥每天要卖出200多扇羊排，而自制的滚筒钉耙能大大提高效率。腌制还有专门的一个机器呢。是的，漂亮。这有点像那种滚筒洗衣机里边的那种滚筒。这个要滚个半个小时左右吧，让它充分混合。一直不停吗？哎，对。这是个体力活啊。30分钟不间断滚动腌制，不仅需要臂力，更是对耐力极大的考验。现在就开始准备烤了是吗？是的，烤肉都准备好了。那这个怎么又来了一盆这个腌料呢？要用这个菜的香味和香料的香味和这个羊排一起烤，让它更加香一些。肖大哥说，将香料撒在底部，经过烤炉1小时的热力助攻，底部香料的香气便会逐渐向上渗入肉质中，让清香与肉香更好的交融渗透。你看这油已经滴了一圈了。不行了不行了，太馋人了，出炉吧。经过烘烤后的羊排，油脂已经完全锁住肉质的水分。然而肖大哥说，此时还不能立刻食用，想要羊排肥而不腻，还需要经过另一道工序。最后把它切成一根一根的，哎，也一方便吃，我们还要第二次烤制。哎，你看这里面有汁，里面是流汁的，这是它脂肪化掉之后的汁水哈。切开后，羊排的汁水徐徐滴落，令人垂涎三尺。在大火的炙烤下，羊排迅速产生美拉德反应，成倍释放羊肉的鲜香滋味。可肖大哥却说，重头戏还在后面。马蹄就是我们的重头戏啊。穿马蹄串，穿了马蹄串再火轻轻烤一下，就是配着羊肉吃，可以解腻清火啊。所以今天我们即将见证烧烤界一颗新星的冉冉升起。清新润口是吧？哎，确实清火，它会更清爽。用时令食材搭配羊肉，这也许就是肖大哥的羊排店在夏季仍旧顾客盈门的独门诀窍吧。无论是川渝风味与千湖滋味的完美碰撞，还是传统食材与形色老饕悄然相遇，武汉这座城对待美食永远抱着兼容并蓄的态度。热爱新疆美食的肖大哥准备寻找更多本土食材与羊肉结合，为朋友们带去更多不一样的美食享受。说自己嫁入武汉的何师傅准备再开几家店，让更多武汉人品尝到他这四川老乡的好手艺。朱星还将继续研究更多牛骨头的做法，让他的顾客们真正做到口有同事。关于武汉创新味道的故事仍在继续。